大家好，我是小春。你好啊。我不太好。我很累。为什么会累？是因为大家都应该知道我是村长吧？啊，你不知道？至少你现在知道了。而且我不只是村长，我还拥有八亿人团队。八亿人哦，八亿人。所以我工作很累，常常要忙进忙出，忙各种东西。而且我又没有交通工具，这导致我行动很不方便，每次移动都要靠我的双脚。我感觉我脚要报废了，所以我邀请了一位发明家，权威发明家。哎，进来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那个权威发明家。红发眼镜妹，发明达人，拥有多年发明研究经验，手里永远拿着扳手。中括号反过来四笔，小括号画自己的用的，小括号中括号江湖人称发明吧。哎，怎么声音跟我那么像？这样观众会搞混啊。好，那我改动声音。大家好，好，可以了。经过一段时间后 ，OK， 刚刚经过漫长的讨论之后呢，设计图画出来了。没错 ，Ben， 这张是我们的设计图。这张设计图看起来是空白，但大有玄机。如果看着是空白的人，那代表你眼睛正常；但如果你看出来这张白纸有玄机的话，那代表你眼睛一张重，因为它就是一张白纸。好，所以说我们现在开始画。画好了，这是乐高的设计图，看起来很怪，是正常的。OK， 那就等权威设计师把它设出。哎，别。OK， 那就等权威设计师把这个东西设计出来吧。OK， 那经过漫长的等待，终于设计好啦。废话不多说，直接看环境。是。咚咚的咚咚咚的。OK， 他帮我设计了这台脚踏车。注意看会发现它是无轮的，但是它还是可以移动。移动方法是需要依靠人类的移动，需要游玩者慢慢的移动它。这样就移动了。OK， 这是权威设计师帮我设计的脚踏车，我觉得非常满意。